生活，对于有些人来说，实在是太沉重了。这两天活动结束了，店里的客流量下降是很正常的，希望大家继续努力，不要松懈，来吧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好，解散。哎，老大，我们今天刚开了工资，准备一起去吃饭唱歌，你也来吧。我今天就不去了，那个我一会儿有事陪我妹啊，你们去玩吧。我怎么就没有老大这样的哥哥呢？咱们老大是 Miko， 这你都没看出来？我看出来了呀。你懂什么？老大和他一点血缘关系都没有，老大是养子。你别瞎说，真的。老大那个律师朋友说的。哎，过两天我们也要到发薪日了。你还好吧？你们工作室就一个员工，你和你学姐不都是老板吗？你别提了。我们哪是请了一个员工啊，我们是请了一尊大佛，不是请假就是迟到。学姐还当我不知道呢，经常做完自己的工作还得熬夜帮那小子干活。你们学姐脑袋是有问题吧？嗯，恋爱脑。哟，你不是恋爱脑，赶紧跟那人分手啊。你又来了又来了，这烦着呢，你还在那念念念。你有什么好烦的？不知道哥到家了没？一个小时之前就是飞机落地了。这个点儿应该已经到了吧？饭都做好了，正等着你呢，进来吧。小橙子，你哥回来了，可以吃饭了啊。小橙子，哎，这孩子。小橙子，你锁什么门啊？开门！你能不能不要随便进我房间？什么叫随便进你房间啊？进你房间了是吧？你哥不累啊？还得伺候你，说谢谢。谢谢哥。嗯。你行李呢？是不是落门外的？我没带什么行李。
他不接啊？刚刚还能打通，怎么现在就无法接通了？是不是家里信号不好啊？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用户暂也不知道这凌霄怎么跟他妈说的。就是，要不你打个电话问问。打了，打不通，打了好几遍。啊。哎，海超，问你件事儿啊，你得跟我说实话。你这些年，是不是这心里一直惦记贺梅呢？说正经的。说的就是正经的呀。哎，我琢磨了一下。你们俩真的挺般配。说你这个人吧，婆婆妈妈什么事儿都得操心，这贺梅，整个一甩手掌柜的，多正经的一事儿。你可得了吧。他跟那赵华光才般配。哎呦，你别跟我提那赵华光了，整个一吃软饭的流氓。哎呦，当年那贺梅也不是怎么想的，你说。他让你劝子秋认这个爸爸，你说。还有啊，那当年贺梅回来那事儿，你没跟子秋说吧？我怎么跟他说呀？当时那贺梅那态度，再让孩子受次刺激啊，何必呢？要不，受累，你给我打听打听，贺梅现在在哪儿？什么意思？哎呀，不是，我不是那意思，我是看见子秋一直留着他妈给他那个化妆镜，哎，我是想这孩子呀，这是不是一直惦记着能跟他妈见面？而且这贺梅上次已经把这钱还给我了，我又没法跟子秋说，我这心里总觉得过意不去。你啊，就是那网上说的圣母。什么母？圣母。干什么的？俗称没有原则的万年老好人。对，这人不能老当圣母。对，得听你的，听我的，准没错。我把那伙食费啊退给你，受累您到隔壁蹭饭去吧。哎呀呀，哎，大哥，我向你道歉，我说错了，我马上给你打听去。包豆去吧。哎。